大家好，我是慧慧。有一个会打呼噜的老公在身边睡觉，真是一个受罪呀。昨天晚上打呼噜，半夜打得非常响，现在还好一点点了呢，因为快到早上了，这个呼噜声音吧小了一点点，还在睡觉。大家来听一下啊，这一晚上我都是在这样的声音中度过的。我家小轩轩还在睡觉，小星星。干什么？你干什么呢？哎，别动手动脚了，大哥。你是不是又想分床睡了？分啥床？分啥床啊？天天打呼噜，跟地震似的，谁受了了？你这话媳妇儿说的就不对了啊！你这管天管地，管不了别人拉屎放屁，连打呼噜你也管？不是，我觉得你是不是有病啊？有病咱得治去。人家说了，这个打呼噜厉害也是一种病态。你有病，你是神经病。你是神经病，我天天这样被你折磨的也成神经病了。我昨天晚上又没睡好，改天领着你看看去，看不看？我不看，我没病，我不治。你不治，你不治，要不就分床，你不治，还是分把你分出去。我不走，我也不走，我也不治。啊？闺女，你醒了？早上好。早上好，爸爸。哎。爸是猪，天天打呼噜。他肯定想说。吵我睡觉。吵你睡觉？吵妈妈睡觉。媳妇儿，我跟你说，我今天晚上绝对不打呼噜了，行吧？你相信我一次。哎呦，我信你个鬼呀你啊！你说不打就不打啊，这是你能控制的呀。你再打吧，我就用那个脚丫子，这个臭脚丫子，我还不洗脚了，我就踹到你的嘴巴里面，我让你打。大早上别说这么恶心的话，哎，我都饿了，做早饭去。吃，今天吃啥饭呀？我都不知道做啥饭了。吃啥？你做啥我吃啥，我不挑食。那做屎你吃吗？别这么恶心，穿进去给我做。哎呦，我那个吃。快点！你这3天不打上房揭瓦了，我跟你说啊，事还不少嘞。做的方便面啊，媳妇儿。不是方便面，还是蒸大米啊？啊，你是不是眼瞎？你看看能不能好好说话了？啊？我愿意，方便面给你煮就不错了啊！你自己方便面你都不会煮。哎，你这话说的。切，做啥不行，打呼噜第1名，这就是我老公，端着。好烫。哎，我从网上查的，这个打呼噜也是一种疾病，你知道吧？一般主要是因为呼吸气流受阻导致的，而且通常是与鼻甲肥大、舌根肥厚、咽腔狭窄有关。哦，严重的还会出现呼吸骤停呢。啊，这么多。呼吸骤停，你这不能轻视它，你知道吧？你得治去，改天领着你去看看去。媳妇儿，到时候万一我不打了，你可千万要救我啊！我说，万一哪天走了，你不是守寡了吗？滚！臭嘴！注意，知道吧？尽量别打呼噜。鼻子不透气儿怎么办是吧？我这鼻子不透气。你之前有个鼻炎，然后这不是鼻炎引起的呀？就是吧。没事，我还年轻，放心吧，守不了寡。滚！